大家好，我是您的健康顾问。今天这集影片，请您一定看到最后，因为我们要谈的是关乎每一个家庭餐桌、每一颗心脏健康的重大话题——胆固醇。很多人一看到这两个字，就立刻皱眉、害怕，甚至连鸡蛋都不敢多吃。但真相可能会让您大吃一惊。最新研究显示，我们多数人误会胆固醇已经太久了，有些被你视为健康补品的食物，其实才是真正的胆固醇炸弹。反而被误解多年的鸡蛋，名列排行榜倒数第一，是最被冤枉的食物之一。今天我将带您完整解构最新高胆固醇食物排行榜，教您分辨好坏胆固醇，辨识身体警讯，并透过科学饮食帮助身体回到平衡状态。首先，我们要先弄清楚胆固醇到底是敌人还是朋友。其实，胆固醇是身体必不可少的成分之一，它是细胞膜的重要组成部分，也是合成荷尔蒙与维生素 D 的原料。若身体完全没有胆固醇，我们根本无法维持生命。问题不在于有没有胆固醇，而是哪一种胆固醇太多。医学上将胆固醇分为两类，一种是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 LDL-C， 俗称坏胆固醇；另一种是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 HDL-100， 被称为好胆固醇。简单说，坏胆固醇就像是油脂垃圾，会粘附在血管壁上，引起动脉硬化，堵塞血管。而好胆固醇则像清道夫，能帮助把多余胆固醇运回肝脏代谢掉。这就是为什么体检报告上 HDL 越高越好， LDL 越低越安全。接着，我们要揭晓一份颠覆您三观的高胆固醇食物排行榜。长期以来，鸡蛋一直被贴上高胆固醇的标签，甚至被列为心脏病患者的禁忌食品。但根据近10年的大量临床研究发现，鸡蛋中的胆固醇虽高，但它同时富含卵磷脂与优质蛋白，能帮助身体调节脂质代谢，反而不容易造成血胆固醇上升。换句话说，鸡蛋确实含有胆固醇，但不会让血胆固醇升高。这也是为何世界卫生组织 WHO 与美国心脏协会都已正式取消每日胆固醇摄取上限的建议。如今，鸡蛋已经被平反，成为倒数第一名的最无辜高胆固醇食物。每天吃1到2颗鸡蛋，不仅不伤心脏，还能补充丰富营养。那么，谁才是真正的胆固醇之王呢？答案可能会让您惊讶，那就是动物内脏，特别是猪脑、牛脑、鸡脑等。这类食物每100公克胆固醇含量高达2000毫克以上，是鸡蛋的近10倍。很多人觉得脑花补脑，吃肝补肝，其实这些观念已被医学否定。脑花、猪肝等内脏含有极高的胆固醇与饱和脂肪，长期食用会造成血脂异常、肝脏代谢压力过重，甚至增加心肌梗塞与中风风险。有研究指出，每周摄取2次以上动物内脏的人，心血管疾病风险比一般人高出 37%， 特别是中老年族群。如果还把猪脑当补品天天吃，真的是在用胆固醇换健康。除了脑花，其他排名靠前的还包括蟹黄、虾膏、鸭蛋黄、奶油、肥肉、动物油与加工肉品。这些食物的共通点是脂肪含量高，饱和脂肪比例大，胆固醇密度集中。虽然它们美味、香浓、下饭，但却是血管健康的隐形杀手。尤其是喜欢大鱼大肉、喝汤不挑油的中年男性，更容易因为这类高脂饮食引起高胆固醇血症。很多人会问，那我不吃这些，是不是胆固醇越低越好？其实，胆固醇太低也会出问题。人体胆固醇若过低，容易造成荷尔蒙失衡、免疫力下降，甚至引发抑郁与记忆力衰退。研究显示，长期血胆固醇低于120毫克每天升的人，患忧郁症与脑退化的风险显著上升。因此，胆固醇不是越低越健康，而是要平衡。理想状态是 LDL 低于130， HDL 高于50，两者比例维持良好，才是最安全的血脂结构。那我们该如何从日常饮食中帮助降胆固醇呢？这里有3样平民降醇食物，每天吃一点，胜过吃药。第一个是洋葱，洋葱富含胡皮素与硫化物，能帮助分解血液中的脂肪沉积，降低 LDL 水平，提升 HDL 活性。建议生吃或微煮最有效，每天半颗就能显著改善血脂。第二是西兰花，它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与硫代葡萄糖苷，能帮助肝脏代谢多余胆固醇，还能清理血管内壁，预防动脉硬化。第三是绿豆芽，它的植物固醇成分能有效阻断胆固醇在肠道吸收，让身体自然代谢多余油脂。这3样食物价廉易得，而且没有副作用，是守护血管的天然降醇3剑客。除了吃什么，还要知道怎么吃。若您想控制胆固醇，烹调方式同样关键，少油、少盐、少糖是原则。选择蒸、烫、烤取代油炸与红烧，选择植物油如橄榄油、亚麻仁油取代动物油，并多摄取富含 Omega 3脂肪酸的鱼类。
例如鲑鱼、青鱼、秋刀鱼等。研究显示，每周吃2次深海鱼，可让血中胆固醇下降10%至15%。另外，避免摄取反式脂肪，例如奶精、饼前、人造奶油，因为它会让 LDL 上升 ，HDL 下降，是胆固醇失衡的双重杀手。那么，身体若胆固醇偏高，会有哪些早期警讯呢？其实，身体会给出一些细微但明确的信号，比如眼皮上长出黄色小斑块，那可能是胆固醇沉积造成的黄瘤；手脚经常麻木、头晕、胸闷，可能是血液循环被脂肪堵塞；甚至有些人眼白出现灰白色环圈，称为角膜环，那也是胆固醇过高的表现。这些小警讯若被忽略，往往就是中风、心梗的前奏。如果您已经被诊断为高胆固醇血症，也不要过度恐慌，饮食调整、规律运动，适当补充膳食纤维与植物固醇，往往能让血脂自然回稳。每天快走30分钟，少熬夜、减压，都能让肝脏代谢功能更顺畅。若医生开立药物，务必按时服用，切勿自行停药。最后要提醒大家，胆固醇不是毒，而是身体的一部分。真正的关键不是戒掉胆固醇，而是选对胆固醇来源。鸡蛋不该被冤枉，真正该远离的是那碗满是油花的猪脑汤。饮食的智慧在于平衡，而不是极端。当我们学会尊重科学，理解身体，就能远离恐惧，吃得健康又安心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请帮我按个赞，并分享给您关心的家人朋友。别忘了订阅本频道，我是您的健康顾问。让我们下一集继续一起守护健康，吃出长寿。